看我们这个树是红叶的，很漂亮，等再待几天就都红了，现在有绿有红的，等过几天就全红了。昨天呢拍的不好，没有对准焦，都是不太清楚，今天又重拍了，也不知道怎么样，我现在看着呢也看不太清楚，就有阳光在反射着，现在呢就是有太阳，但是呢还是有云。他是不是来取钱来的？看那松鼠在电线上，好好点。
然后你就准备上那头去拍那个烧鸡。这近距离的车，你都可以光拍一下。那个对前面那个胶，要不拍不清楚。啥也没有用，你游过去了，人家毕竟是跟你方法不一样，你游我沉到底儿了，我过不去，淹死了，所以你不敢过去了。人家能过去，你肯定方法不一样，人家都一样的，跟你一样长的，你没有什么东西，那肯定是方法不同，人就游过去了，就没人。是你在前，所以在肯定得学跟你原来不一样的方法，你一进沉底儿，你还用那方法，不淹死了？没办法，你这本身光不强，这是闻大太阳给的光。原来我旅游进步什么光都有吗？我也照样拍了，我照样得拍进步。你现在你是工作好多吗？我毕业就想努力，这也不知道在哪个地方弄的。
没有说这个光你就得怎么着呢，对不对？这样的头今天电线上就已经有鸽子，天一冷，那电线上就站满了鸽子，今天就都没有鸽子。我现在练的主要是比较清楚，包括今天练的就是，不管是比较拍哪个，就是你的姿势要有对焦清楚，这是比较拍的，还可以。现在就没有东西，所以先不拍，没了。要这样，这啥都不拍。拍转头就以后那边，哎，那个消防队车，消防车什么的，那都拍。这是酒吧。
这个云层层叠叠的，有蓝天，有黑云，很漂亮。
But you can write it. And now between the performance review and the family holiday letter, there's a list of 6 different ways to And now we need to break these down into doable steps. So maybe you want to write a family history. Or first you can read some other family history. Get a sense for the summer. Then maybe think about the questions you want to ask your relatives. Most of us are not sitting on a Friday afternoon, so we're kind of excited to make progress.
也不在这个这拍吗？拍这车，就照这个车就行。就是慢。Because you've self-selected to be here, you came here at personal work. It took a lot for you to be here, financially, time-wise, away from your family. This is 电子宝，but you do what's hard. 买那个器材，这第二天那个装修材料、工具啊、花啊，我们都在这买。花的种子呀，我们都是在这儿买的。家具呀。就是，他是那个，连锁店，在美国特别多。你看这些花，这些都花，各种花都有。I'm capturing.On the right side, does that make sense? Meaning that, what am I writing on the right side? I'm writing my impressions while I'm capturing. Because if your mind gets distracted, which we naturally do, I'd rather be distracted than the right side. Using my imagination for something that's... 彭云链家，他家的那地儿白人多，他就整的，去年整的就挺好的。These are the three questions I obsess about. So,When I want to learn something, I'm reading something, I want to get the most out of it. How many of you look in the office and you read something, you get to the end of the page, and then you forgot what you just read? They don't know how. Look around. If you go back and you reread it, and you still don't know what you just read. Right? And that's a big problem, because it's the most valuable asset, which is your time. The reason why I had to keep it here, you have to be prepared, because you know your time's valuable.I bought all these programs because that's the thing that's going to help me be able to grow the most. And so on the right side, the three points that are accessible to the most I'm not reading, I listen to a podcast. I ask myself, what do you think? I ask myself, how can I learn? That's so basic. But I like to make the things that are easy to hide and learn, I want to make it as simple as possible. How can I use this? It's pure creativity.You're listening to me as I speak here and all the other speakers and you're asking how can I use this? Because you have the dominant question you ask all the time. It's been imprinted on you since you're a child. Right? And so for me, growing up as a boy with a broken brain, I would be very introverted, very shy. I would just be a child back then. Invisible. Because I didn't want to be seen or heard because I didn't feel like I was enough. And that's just what my reality was.But my imagination would kick in all the time because I would watch people and observe them. But why is that person so smart? Why am I working? Why do I have to work 3 times harder to be worse than this person? Right? And I'm always, the question I would ask all the time was, how can I make...房主的车停这儿了，你找不着了，都是停在那儿，没停，是停在那儿。雨天就像洗了一个澡一样，非常清新，颜色特别鲜亮。
find out I write about time management. They assume two things. One is that I'm always on time. And I'm not. I have four small children and I would like to blame them for my occasional tardiness, but sometimes it's just not their fault. I don't like my own time management. Y'all have to take a moment together and escape from that irony. The thing they assume is that I have lots of tips and tricks for fixing the time here and there. Sometimes I'll hear from magazines that are doing a story about how to help their readers find an extra hour. The idea is that we'll shave bits of time off every day activities, add it up, and we'll have time for the good stuff. And I question the premise of this piece, but I'm always interested in hearing what they come up with before they call me. So some of my favorites: doing errands in a way where you only have to make right-hand turns, being extremely judicious with microwave use, which puts 3 to 3.5 minutes on a package of food getting in on the bottom side of that. And my personal favorite, which makes sense on some level, is to DVR your favorite shows so you can fast forward to the commercial. That way you save about 8 minutes every 2 hours. So in the course of 2 hours of watching TV, you find 32 minutes to exercise. Which is true. You know another way to find 32 minutes to exercise? And I interview them about their strategies for my book. One of the women who's kind of
truth is what people are telling you. Conferences, online programs, none of it works unless you work. Right? That's it. Okay? Like, you can't read a book on doing like push-ups and get benefits from that because they don't work. Right? You have to do the work. So, how can I use it? I'm going to put all these ideas into the picture. Now I'm asking why not?不要拍整个，你大窝子里面拍，拍着，拍着，他家这个岩石横进的，拍的挺好的，拍一下红果，怎么了？这柿子也不知道还能不能再红了。今天第一天降温，特别冷，这个有点张老师都能给它砸回去。羞涩的树叶收了，这只茄子呢，寒风凛冽，这茄子也不知道能不能够，没啥问题，应该是凑合烧茄子还行。张伟春，张伟春没栽，得等着他。最后的时候，等叶子都落了，给他栽了。你看，这么冷还能栽，没掉落。拍小辣椒，这有点好东西。你看这小辣椒。还倍儿绿的，寒风凛冽。我穿了一个皮夹克，里头又套了一个小棉坎肩子，要么顶不住啊！寒风脚下来呀，就冻手了，就冻手了，呼呼的这风，昨天给暖了。给把冷风赶上暖风了。哎呀，张老师今天要把那些过冬的都给他搬屋去。这还栽好几个呢，真够棒。那还有呢，你说呢？看看整体效果，这冬天了都要收了，这些都不往屋里搬了，也不知道张老师是哪个是往屋里搬的。
就这样吧，看张老师穿的可厚了，在那倒腾了，往屋里搬要擦干净的水土啊，脏的东西都擦干净进屋，这是不过冬的，这是不在外面过冬的，现在包上了。前两天我跟张老师在那纸包纸裹的，就保证他在凛冽的寒风里都不能给推开，刚刚结实，五六级风没事儿。今天的风可大了，呼呼的，结实亮的，稳当亮的，能把冻过去。可结实了，暖和的结实，还好你，就怕它蹬开，那北风嗷嗷的，给蹬开以后就冻死。这是草莓，张老师说就这么给它冻死了，它就明年自己也能发芽，跟冻就死了，它不用冻了，它扛冻可能是。当然这个叶子肯定是就不行的，它根搁里头，他说它明年自己就能提前发芽。张老师有很多科学技术，那就等着吧，我没见过草莓，我也是第一次看着在草里的，真正都做过电视里面或者是商店里买的草莓，明年拭目以待。张老师经过这个农艺师给他讲，今年春天时候不栽这个草莓，张老师喂的肥，一下子就是有那个，张老师又来管理放了，喂好了半年，拿出来有机呀、啊，得半年左右，里面的寒风，在天气里头给他已经拿回来了，这是属于让他进来过冬的。哎，这啥名字？一共是三下，就拿进屋里来了，这给他搭的架。就是为了让他把那些花都给他搞进来，还有几盆还没搞进来的，这就稳当了。我看这张老师，这个是养的，这要拿屋去的，接着养。这好像收获的这个是挺厉害，这个收获的不少。这是刚才、这个是凉姐。这是红姜，凉姜叫凉姜啊，这色儿像地瓜似的。这回看着香的，这是咱们正常吃的。正常姜四块钱一磅，对，两块多钱一磅，有时候一块多钱。那哪个是贵的？红的。哦，这个长得少啊，少，是不是？要不咋贵呢？它慢啊，少，产量低。你看那国家总统就一个，所以说它产量低，它就贵吗？它出门得坐专机吗？你像咱一出去是坐专门拖拉机，大风小豪有多冷啊？那你多呀。张老师种的姜要拔圆了，看他咋拔圆，揪下来就说咋的了，这咋的，关键是看姜啊，不是看这一大叶子，这叶子够大的，长那么高叶子，它苞米杆子似的，看这姜长啥样子，没见过这长这么大的叶子的姜，咱这看着姜有啊，是啊，那里头的姜的大呀，咋的？咱看看里头有没有姜啊？肯定是有的。这么热闹，那没有姜，农民们啥呀？卖姜？哎呦我的，这挺结实，这姜搁里头薅的挺紧呢。搁地下凿，这是里边啊，那不挺大吗？那姜，哎呀，带根带刺的，这像蟑螂、章鱼似的。快来，我看那不挺大吗？
你长得是一脸肥。哦，那你这多大长的？小的小苗。哦，我寻一个大姜长完以后抽抽了，跟想上大蒜似的。这样的，我以为那姜子挺大的。啊，刚才那个姜跟这个姜还不是一个品种，老板说这个姜叶子大，这跟椰子树似的，跟椰子树似的，这个可大。芭蕉似的。啊，张老师说了，真是。那那个是姜啊。哦。这个姜贵。就你现在大叶子这个姜贵。哦，这家长得也费劲呢。这姜4块多钱。你看看，4.28，30块钱1斤这姜，也那值钱了。这美国这姜。这种姜4.18，这长得挺深的，这根儿，你先把那个根儿倒出来，哎呀，这家伙这风，把房盖都周开了吧，叮当乱响呢。刚才比刚才的风大上好几倍，今天这风挠挠着呢，跟小牛犊子叫似的，闷闷的。哎呀，我的天啊！唰，唰，哎呀，这镜头上都是啊。这咋叶子大，这姜小呢？张老师，这品种个儿也不小不大呀，张老师。这咱卖那个，不要这样，那不得赔死啊？就都是。大的啊，要不咋贵呢、嗯、这么大个叶子出这么点小姜啊、嗯、不都长痒痒的整叶子上去的、嗯、叶子能吃吗？不能。你看看这家可纸包纸裹的，给它炖鱼，给炖个牛肉，要一个，你看这要是还是这个色儿的。哦，你看这姜像个人参似的，可值钱了。这你要是做辣白菜的放那这玩意儿厉害。这第一次看着这色儿的啊，不是那种咱看那个买的那姜，还是没带变色儿的。不是，就是这色儿，就是这色儿的。但第一次看着这色儿，漂亮。行，收获了。冷天也有很多有太阳的东西呗。看你出来出来，出来你就有好玩意。
四胎的。冷天他要出来骑车的嘛，骑出风窝，就跟冬泳似的，你不能冷了你不去游下来吗？不是，越冷越得要出来，要不你也没有这么多风景可以看。这是1700年的时候，这不是印第安族，是这个白人来的时候，就是殖民者。这当时开采可能冶炼的一个炉，这是玉的。这等到几万年、一万年、两万年以后，人家还有人来看呢，是不是？那就值钱了，现在是100多年。就他们当时留下的书籍。这都是他们这些开发者，你说是不是？他来这探险的人留下的，他们曾经带过的，就像是一个地图似的，倒一些水果之类的，是不是？这个是比较老的。这属于印第安人当时在这部落，在他们在这生存的时候留下的，那就很老了，1000、2000年、3000年、5000年也差不多。从世界上的烟草是从南美洲来的，就从美国这边来的，传播到世界上的烟草，这是印第安人最早的吸烟的人。那是油灯，咱现在都是电灯了，搁里头弄好了。咱们就不去，美国人怎么能来得了？这个都不一定是妈的推动的，它这个说辣呀，这是说辣的，你看这不有防风，对，说辣的。他们原来在这个庄园里住嘛，就开采的时候搁这住嘛，用的盘子也很漂亮啊。当时他们金边的，这是金的。那些开采金子，那人家就有钱了呗。你说是不是？那就成富翁了。它是高倍望远镜的一个桌。这些开发者当时的就是办公桌呗。这就是当时的那个村庄。谋是他们编制的场景，看各种矿物质吗？对，就好像是不是记载的文字，它就好像记账，挖了啥有什么人，好开工资，它是近代的，不是以前的考古，对不对？你不说挖金子吗？那你得挖多少啊？对，张老师说这是淘金的，淘那什么水晶嘛，那是装酒的，有可能。这烟斗还能当锄头的，小锄头。
对，在洞里头的风大呀，潮湿啊，哈。他就拿着这个去照亮。对。红的也不知道是啥，是这么种大火柴吧？就是它有100年左右的时间，后来开发的，那拍彩色照片下来了。这箭，它那箭头是水晶的。这都最早，这是欧洲人来美洲拿的枪吗？你要拿长矛来，你早就弄死。拍上了。这就是矿沙呗，然后大批量运走，等到欧洲了，再进行细加工的。要么温度不够，这也是一种冶炼炉，要把矿石炼成各种金属，或者是提炼黄金的。这是鼓风机嘛，就比较大呀，木质的。完，那是用皮，这好像就是开采的时候那种专业工具似的。这都是遗留下来的。这还潮了不少。你看那时候有取暖设施吗？那冻得够呛了，就。一人一个桌的设施多好，那个人都18几年，1840年。张老师说：“就几个大石头。”凉凉爽爽的，就别拍照片了，来视频了。给张老师拍，我们俩开车上山上了，正在远眺的仙纳度国家公园，其中的一个景区。这个就是他们过去的淘金的、取金的那个挑选的那个流水线嘛，我给他们吃的。是不会疼，把它瞎摸着。瞎摸着不懂。我告诉你咋整。这张老师这还热呀？会热，凉爽吗？这就是上亿年会的岩石来经过冲刷的。你看它裂开了，估计是那个是冰川时期留下来的。
你们不管在什么时候，白人都非常注重教育，就是普及教育。嗯，让他们来上课嘛。你看这黑板跟现在是基本上是一样的，不像咱国子监那个念三字经呢，这都是搞数理化嘛。这就是微缩的这种，它就是这样。这就是金沙呀，咱这第一次，这是，看，它就这么流水里流过来的，这就是金沙，您这沙子多红啊！它淘金币，太棒了。这是上面的，我在这拍个婚纱照呢。这是个磨面机，叫大秤，咱们有时候中国也有引进的吧，但咱的秤没有这么精致。这就是那个矿石嘛，这小孩穿的鞋很精致的，这是他们用的椅子，张老师搁那儿。嗯，还有窑啊，冶炼的整个的场景。1800年的时候，白人来这边，他们用的这个炉灶，这都证明是有经济条件的，上面还刻个花呢，刻的小天使。1890年的时候，他们的用的这些篮子、柜子、桌子、盘子，他们用的工具，这是1820年的时候，是这个人他用的一些器具或他打造的一些器具。这都不是印第安人用的啊，这都是欧洲人来做食品用的。这个时候呢，你看他们已经有这样的摇，这个推车摇篮的，把小孩放在里面，跟现在差不多呀，很精美。白人的燕尾服嘛，就参加盛大的晚会，听说非常有意思。这他们就实验室了，当时各种冶炼的矿石，它应该经过提炼，或者是看看这种什么材质。现在讲的科学家嘛，用的这些铜和钢块，好多人。这是当时的油罐，1890，这个美洲人。不是，是白人，是殖民者，西班牙人、葡萄牙人、荷兰人用的印刷机。1890年的时候，这个女士戴的帽子，看来那时候的牛仔都比较壮，因为你没有力气，那印第安人给你造瘪了，再来那矿石很沉的。这个东西够大的，精细的，
结实厚重。这是菜刀啊，是这样子的，跟现在的菜刀也差不太多呀。那就证明那时候的工艺挺先进的，是赵岭的吧？现场。这些炉上还雕着花呢。这是当时人们的那个音乐设施，一小提琴和那个像是马头琴似的。哦，这是个笛子还是？还有乐谱。人们的生活当时还是比较丰富的。这就是殖民者用的马车嘛，这个马车就是移动的家嘛，到西部来。一家老小，当时应该是没那么多人啊。这是他们最早的洗浴的，就是他一拽他就洒水，跟现在的差不多，现在就是自动的，那是手动的。张老师，咱们这到山最顶上了，先拿住。这个是来开采这条路的这些工作人员，晒去。张老师说：“你得拍一个，不知道谁知道你来过这儿啊。”这个频，它就这个习惯，它就这种科学延续下来的。这木工活计嘛，你盖房子、造船呐，或者做一些家具啊，都用这些木头。木床。还真是海，这是海底的那嘎了嘎了里的钻石、珍珠吗？哦，这是个许愿的地方。有两个人看着呢。啊，这太得行了，眼的不够使了，相机没停呀，谁能拍？得照出来，知道这是112军舰，然后我回去再看。这是他最辉煌的这一站，也是底下了。这个厅特别大。
啊，那块有一个钢琴在演奏呢。到那最经典的地儿，水帘洞，这看起来的说上来就是个龟，这里我扔了很多钱，我要留下自己的身影。这么潮，咱别等他，人家还看着，人家不一定啥时候过来。好，刚才我照着说没声，真好听。呀，这么香的张老师。哦，是倒影，这真是漂亮。我老以为底下长的，不是，是倒影。走，就不用老指点了，走回去。这是水出来的倒影，我觉得它咋这么轻呢？没有，这水上亿年吗？没有任何污染，也没有人来，比那镜子还轻呢，这是。张老师不停地绕，很怕落下任何一个细节。越到底下景色越美，张老师让我看上面，这个大师悬在上面。
一直在往下走，他都没往回来，证明那边有口。你还没看，老深了。嗯，这底下就不是水了，底下就像小山涧似的，也就是我们现在走的路，这是底下，只不过没给你开出来。这铁条我以为介绍的景区呢，倒是不要碰，不要触摸。这有解说的了，告诉注意事项，不让摸。我的硬币要留下自己美好的踪迹。告诉容易跌倒，给你整个小人儿。这有个大风厅的，这105。这是白的，越到深处才有。这漂亮，这里的剑就是50公分。别跑。还有解说咱回去好看，这是往下走，还是往下溶洞呢？张老师，我觉得到那头以后应该用电梯给他送上来，是不是啊？这有一个直升机，前面。
看不过来了，知道吗？那下了五层楼了。就是这个刚才奏出的音乐来，可能它不是每分时间段，应该是奏乐。快点走，我们刚从上面走下来，可以快一点，往下走，张老师。你看那白色的松露，就像瀑布，像一个巨大的玉。这上面有一个缝，像一线天一样，实际上就是深渊吧。我们在深渊的最底下，这是个瀑布，一直到缝上。
一个洞穴，是最美的洞穴。这水就很深了。因为再过几百年、几千年、几万年，每一天都有人来呀，我们也要为后人留下原始的遗产。几万年以后，人类还在这个地球上，他还来看这个，就像我们今天来到这儿一样，看到的是一样，可能还是原始的东西。这回去的意义，这倒是体会的是，反正是遇难的呀，还是修炼这个的，失去生命。是一个小平台了，冲刷的一个大一点，一个前厅。这是照不下来，就往后退一点。走过去，走过去。这又到了一个平台，它是有几个冲刷的，就是好像是几个洞子，到每个界就有一个漩涡。他们也在看这到底是哪。这里的界我这只能是广角，这都搞手电，这也是一米。
泛起来的，这就是不深不浅，特别轻，我说比镜子还轻。可能讲解注意事项，不是讲解运动的事儿。是倒影啊，这水这流着呢，无声无息的流着，两两花点四亿，一直还在流。音乐听了，有一个钢琴在演奏，这是一个天然的音乐蜡烛。张老师看见倒影了，像个城市的高楼，鳞次栉比。一层一层的，老深了这洞。叫神，Thank you.
我没事没事。他蹦出去了。看来狗能钻得出去呗。那这还有小门，这是给谁钻的？是人呢？远处看寻思是苹果，但是近处看还真不是，像玛瑙似的，没见过这种品种，不知道这是个啥玩意儿，还个头挺大。这更多，这一嘟噜的家伙跟葡萄似的，这家嘟噜的。全是。等到就是叶子全掉了，全这个了。
是2008年拍的，这第一场雪，这就是秋天呗，或者春天呗，就是现在我们在这时候。这画里就跟我们现在是一样的吗？这是个老房子废弃的，这原来还有拖拉机的。那时候盖房子用的，当然了，这是近几十年的东西。当时说这黄花也开挺好，完了来手过来。那你那个挡着呢，我过去吧。来，过来。你看这花，你看这小花，开的，看开的。开的这个细腻度，你看这个细腻度，这个细腻度。这原来是个庄园，应该是这是它原有的墙。当时这要拍，说这是七色草，七种颜色的草。
那就更值钱了。你看这个边儿，明知就有这边儿，你看。代表着冬天的时候，它的景色是这样。到处是历史古迹呀，看着爆米盖呀，其实比爆米盖漂亮。这也是一种福。这话说的好。这也是一种福的啊。
张老师那块也是一个从那边门进来，看楼梯。这牛好像没有什么你叫着它来呀什么的，是不是？听不懂啥这事儿，你招呼它它来呀啥的，没有那个没有那个戏。噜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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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张老师会叫啊，哈哈哈，长得很漂亮。噜噜噜噜噜噜噜，闹完噜噜噜噜噜是他们的话。噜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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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噜，吃呗！没有吃的给他，没有吃的给他，没有吃的给他。嗯，多好看，长得多好看，长得多好看。嗯。怀孕的来了，哎呀呀，天，我的这个镜头来了，说的没错，还有你妈子呢，啊，还有几秒，噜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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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噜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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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来了，都请了。观赏牛，观赏牛，要不回球一棒子，回牛一棒子，来了，来了。我那时候的马，你不叫在丽丽那儿，一招啊，咕噜咕噜跑过来，以为你喂它吃的呢。哎呀，哎呀。真漂亮啊，这都是观赏牛，它搁这养的，就是让你来这看的，懂吗？噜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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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噜，你要往底下来它不怕，你要往上来它怕的。嗯，又来了好几个。噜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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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哞哞哞哞。你往底下瞅才行，往上瞅才怕。你往底下瞅，我不怕。啊，母母，走了。这就是观赏牛，他又来了。母，他来了。母母母。喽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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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哈哈！张老师叫，张老师叫，那来吧，张老师叫的好。你看看，张老师可会了。哎呀，喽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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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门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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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是一个雕塑，我以为是一个就是遗留下来的文物呢，上面那个它还有它还有个眼儿，我以为是外星人留下的一块陨石呢，到了半天不是，是个艺术，这是原来这个庄园的遗留下来的，就像圆明园，当然圆明园那个更宽敞，这是个中文
因为啥？这还有台机呢。这是实打的，地基地种的，底下还有一些。原因怪不得这树怎么还咱能搁这看着树招子呢？上边是黄色的，上边是黄色的。开始。硬是
看的。猪儿，这平时是有水珠的。有细水珠。完了，那绒珠珠。绒珠珠。你看这个水里这个草，那都是水啊，水珠啊，你看。对呀，看这个，看这个。这里边，他一共连那个博物馆15块钱一个人成员，小孩呢，老人10块钱，我们就别进去了，少了个钱。